谢谢你陪伴我这么久，这么七年，然后我希望我们未来日子可以继续一起走下去。我爱你，谢谢。你们永远是我心中一个宝，我只能雕塑你们的心，知道吗？希望你们两个宝以后用你们的时间，用你们的智慧，用你们的耐力，互相切磋，变成一颗宝石。杨尚白交给你了。好，
按照你们两个之间哈，要永远的互相支持，有什么事情要互相商量，这样子。好，祝你们共创美好的未来。好，谢谢妈妈。谢谢你。